北京时间10月17日凌晨，欧洲国家联赛 D 联赛第四小组，亚美尼亚坐镇主场4-0大胜马其顿，穆西塔良两度锋线助攻，提泽利和莫夫西斯扬破门，加扎里扬也凭借任意球建功。中场前，马其顿球员埃尔马斯累计两张黄牌被罚出场，随后穆西塔良任意球入网。马其顿在小组赛前三轮比赛中表现出色，获得全胜佳绩，而亚美尼亚则取得1-2的战绩。本场马其顿若能击败亚美尼亚取得4连胜，很有机会提前锁定小组头名晋级。马其顿本场依然由老将潘德夫领衔，特拉伊科夫斯基和巴尔迪捏首发登场，而在亚美尼亚方面，阿森纳球星姆西塔良坐镇中场。第四分钟，亚当扬传中，莫夫西斯扬小禁区内攻门偏出左门柱外。第12分钟，穆西塔良能妙传撕开对手防线，皮德利远射命中左下角，亚美尼亚1-0领先马其顿。第26分钟，潘德夫送出直传，巴尔迪的攻门偏出左门柱外。第30分钟，莫夫西斯扬传球，穆西塔良禁区左翼攻门被门将扑出，随后加扎里扬传球，亚当扬小禁区内攻门偏出左门柱外。第33分钟，莫夫西斯扬传球，亚当扬禁区右翼攻门偏出远角。第51分钟，穆西塔良传球，莫夫西斯扬的攻门偏出右门柱外。第55分钟，亚当扬送出妙传，穆西塔良的攻门击中横梁弹出。第67分钟，穆西塔良再度锋线助攻，莫夫西斯扬将球射入球门左下角，亚美尼亚2-0扩大了领先优势。第81分钟，加扎里扬直接任意球攻门，球飞入球门右下角，亚美尼亚将比分改写为3-0。而在第93分钟，马其顿的埃尔马斯还累计两张黄牌被罚下，随后穆西塔良直接任意球攻门命中左下角，最终亚美尼亚4-0大胜马其顿。双方出场阵容，亚美尼亚 4-2-3-1， 门将16号埃拉佩克扬，后卫3号霍夫汉尼斯扬，3号哈罗扬，2号哈查图罗夫，17号达巴什扬后腰，18号姆西塔良，21号霍夫再图扬发3分钟，6号姆克奇扬中场，22号亚当扬，8号皮泽利22分钟，5号格里格里扬，10号加扎里扬前锋，4号莫夫西斯扬74分钟，20号巴塞格扬。马其顿 4-2-3-1， 门将1号迪米特里耶夫斯基，后卫3号里斯托夫斯基，6号穆西柳，3号扎伊科夫76分钟，11号哈萨尼，4号里斯特夫斯基后腰，20号斯皮罗夫斯基58分钟，21号埃尔马斯，5号阿德米中场，9号特拉伊科夫斯基，7号巴尔迪65分钟，23号内斯特洛夫斯基，8号阿里奥斯基前锋，10号潘德夫 Ben。